好，我们现在开始。今天又上一个台阶啊，第30讲了啊，第30讲，离我们的目标还差10讲，讲完啊。我非常感谢大家。其实，这个论语课呢，坚持听下来比坚持讲下来还要难。这个我知道，所以大家能坚持听下来啊，非常不容易啊。好，我们卫灵工地15还剩一点啊，剩的不多了。我们今天可能时间会比较宽裕一些啊。子曰：“吾犹及使之缺文也。有马者，借人乘之，今吾以服。”孔子说：“吾犹及使之缺文。”什么叫缺文呢？那个缺就是这个缺。就通这个缺，对，缺少的缺，使之缺文，就是史书上还有一些缺文。我们看书的时候，看这个，尤其是古书的时候，你们就会发现，哎，这古代因为这个印刷没有了，都是抄的竹简上，有可能这个字就看不清楚了啊，或者怎么虫子住了呀，或者怎么看不清楚。那么后人在继续抄的时候怎么办呢？这字看不清楚。好，不要瞎猜，就画一个框在这儿，就代表这有个字，啊，如果一看有2个字看不清楚，就连着画2个框，啊，我们看古书时经常有这种情况，是吧？这就叫缺文，啊，把它就是看不清楚的啊，那个缺失的文字。孔子说：“吾犹及，犹就是还能，及就是接触到，我还能看到。”史书上那些缺文，啊，这句话的字面含义是这样，啊，就是看这个。下面一句理解，白话理解很容易。有马者，借人乘之，今吾以夫。有马的人借给别人去乘去啊，骑去啊，现在呢就很少了这种人。不过这2句有什么关系呢？问题在这儿是吧？很多人呢，觉得这句话可能是中间有什么漏的东西。像朱熹对这一类的语句他都不做解释，他说这种不要强解啊，那个我们一定是漏掉什么东西啊。那个竹简漏1根2根的，古代也很正常啊，就可能没有连着。不过有人呢试图解释说，古代的史官在记述历史的时候遇到这种缺文，他不是说我瞎猜一个字给你写在这儿，让后人以为原来就是这样写的啊，他不，我一定要实事求是，我把看不清的地方我都给它空出来啊，就像是说我自己有一匹马，可是我调教不了它啊。那怎么办？我借给别人去训练他去，等别人训练好了，那我不就能骑了啊？这，所以说这个古代的史官把缺失的文字都空出来，就相当于让后人你们搞不好能够发现这个缺失的文字是什么意思啊？有人这样解释。说现在这样的精神就很少了。现在的人遇到这个缺文呢，就自己把它填上去了啊。也算能解释通啊，但是我估计是不是太对啊？对。那么南怀瑾先生有另外一个解释。南怀瑾先生说：“这个吾犹及使之缺文也。”如果我们要字面说，我还能看到史书上有这种带方块的这个。看到这个有什么稀奇的，对不对？我也能看到啊，孔子都能看到，流传到我们这可能更是缺文了，缺的更多了，对不对？说看到这个没什么稀奇的啊，所以南怀瑾认为不应该理解成我还能看到这种缺的，是说我还能看到那些缺的是什么，缺的是什么东西，这就不容易了。我经过研究啊，我查别的书，我知道。这里边缺的这个字是什么字？啊，哪个更正确一点呢？我觉得南怀瑾说那个有一点道理，是吧？
说缺的那些字是什么呢？就是这几个字。缺的那字就是有马者见人称之。你要如果这样解释的话，可能比前面的更容易理解一些，是吧？不管，反正这个是我们也坚持朱熹那个原则吧，就是不要强解啊，这个解不通的也就可以缺疑啊。好，这题就讲到这里啊。咱们看一下读下面的。巧言乱德，小不忍，则乱大谋。巧言乱德，这是孔子一贯主张的了。什么巧言令色啊，什么君子要以乐以言敏于行啊，就说话不要那个。孔子是很讨厌那个花言巧语的啊，这种人，对巧言乱德。下面这一句很好，小不忍则乱大谋。你心中如果有一个很大的目标，那个小事儿就最好能忍就忍了它，因为你心中为了实现这目标，啊，你如果不忍这些事儿，你的大的目标就实现不了，啊，这就叫小不忍则乱大谋，啊，哎，我们小朋友也要心里有个大目标，你看看，这就叫大谋啊。那平常有一些事情，受一点欺负也好，或者爸爸妈妈批评我们几句也好，哎，你就要想一想，我有一个大的目标，我要实现那个啊，所以这些小事情就可以忍掉啊，这就是小不忍则乱大啊。这是不是说不讲原则呢？不是，是不是什么事都要忍呢？也不是，啊，一定是跟你那个大目标不冲突的那些事情。如果这个事情影响到你的那个目标了，这就不能忍了，啊，这是有一个分寸，就是这个小和大的关系是这样啊。这句话很好的啊，你们以后可以体会一下啊。好，看这个，子曰：“众恶之，必察焉；众好之，必察焉。”啊，如果所有的人都讨厌这个人，那么你就要仔细考察一下这个人到底怎么回事啊。如果所有的人都喜欢这个人，你也要考察一下这个人是怎么回事啊。那么这里呢也是有两种理解，就是说如果大家都讨厌他，你就要仔细研究一下，哎，大家为什么讨厌他啊？我不要有同样的缺点。如果大家都喜欢他，我就要考察一下大家为什么都喜欢他啊，我应该向他学习什么，这是一种理解啊。那么另外一种理解呢是截然相反，说如果大家都讨厌他，你一定要考察一下他是不是真的那么讨厌，他不一定啊。所以都说他坏的时候啊，他一定也有好的地方，所以你要仔细考察一下。如果大家都说他好，你也要小心，这个人啊，一定是牺牲了一些原则才能够讨所有人的喜欢，所以你一定要考察他，哎，他有什么缺点啊？这是另外一种理解。那么这两种理解呢，其实都能够讲得通。但是我觉得第二种理解可能我是比较倾向第二种理解，为什么呢？因为我不相信还有说一无是处的坏人啊，所再坏的人他都是一个环境造成的啊，或者说他只要能够存在，一定是有它的合理性啊，所以你不能说大家都讨厌他，哎，我们就墙倒众人推那，我一定要把它这个仔细研究。一个人很好，大家都喜欢他，也是这样啊，同样道理。所以孔子呢，其实还是孔子的原因，我相信是第二种啊。就像前面不是我们讲过嘛，说一个人大家都喜欢他怎么样？孔子说不好，说不如是坏人讨厌他，好人喜欢他，这样是最好的，对吧？所以孔子这个原因，我理解应该是第二种。
那么，我其实一直在想呢，做一件事情，就是把古今中外吧啊，所有这个著名人物，我们用我们自己的这个标准重新评价一番。我说这个标准就是按照儒家这个标准啊，来重新评价一番啊，好的也好，坏的也好啊，我们说他坏，他是不符合儒家说的哪一个条啊？我们说三纲也好，五常也好，其实儒家还是总结了很多规律的啊。我说一个人是好人，无非就是他是仁啊、义、礼、智、信，他一定是在这些方面啊做得好啊。就算是坏人，他是不是有仁的地方、有义的地方什么的，也可能有，对不对？对，我们用儒家的观点、儒家的标准，再把它重新评价一下。啊，我一直想做这件事情，就是看来孔子也是有这种差不多的想法啊。大家都说他好的时候要小心，大家都说他坏的时候也要小心啊。好，这是这一句。子曰：“人人弘道，非道弘人。”好，弘这个字相当于这个张啊，跟这个张意思是相近的。张是拉弓，这边是一个弓嘛，啊，一拉就张开了啊。这个弘呢，这边也是个弓，所以肯定也是跟拉弓有关。那这个呢，这是什么？这是正，看到没有？这就叫弘，这个弘二头肌啊，这个如果你们学过解剖的话就知道了，这是这个肌肉啊。所以一个弓把它拉开，同样道理啊，只不过强调的是这个肌肉啊。所以它的本意是扩大的意思，大的意思。跟这个有关的字，像这个弘啊，都是这个旁啊，都是跟这肌肉有关啊，这一块肌肉啊。人能弘道，人是可以把道来弘扬光大的，这样，弘扬光大，让所有的人都知道道。非道弘人，啥意思？不是说靠道来传播自己的名声，这叫非道弘人啊。那孔子讲这个话，我估计是当时有人批评过他啊，你这个周游列国，这是不是在传播自己的名声呢啊？那么孔子针对这种传言说：“人能弘道，非道弘人啊。人来弘扬这道，自己能得到什么啊？得到什么名声，这是次要的啊，不是说拿道来把人的名声给搞得大家都知道了，不是这样。这里面是这个。好，下一句呢？子曰：“过而不改，是谓过矣。”好，有了过错，有错就改，这是好的，这个不算真正的错。有错，人家给你指出来还不改，这才是真正的过错。啊，过而不改，是谓过矣。哎，这个话说的好吧？这十八大，是，很多事情知道这样不对，心里清清楚楚的，可是就是不改，这个是最让人生气的事情啊！你说不知道，这都好了啊，你要不知道，这个人的智力水平有高有低是吧？但是知道错，这错还是不改啊。美国这是，你看看这个孔子说的每一句话都是能说到点子上啊！你想这个我们现实生活中呢，这种事情存在很常见啊。过而不改，是谓过也啊，是谓过也。记着这句话啊。
这一篇呢也全都是这种小短的啊，特别短啊，这个一句一句的啊，都非常好。啊，我们看下一个。曰：吾藏终日不食，终夜不寝，衣食无益，不如学也。终日不寝，这是三声的音没看啊。对。孔子说：“我呢，曾经，常就是曾经，我曾经整天不吃东西，叫终日不食，终夜不寝，整夜不睡觉，干嘛？以思，我在那思考问题，啊，可是没有什么结果，无益啊，没有什么好处，不如学也。”整天在那思，整天在那想，啊，饭也不吃，觉也不睡，也想不出一个头绪了，啊，不如翻看书，看看古人是怎么做的啊，不如学也，啊，学也不怎么说。对对，或者你就我补充一点，你拿个本子，把你的阶段的成果写下来，你的问题在哪里？对，不然你过几个月你要从这开始来思考。对，阶段的成果要写下来。是，所以很多人写日记呢，其实也是这样，把自己读书的这个心得，哎，写下记下来。做数学问题，我想到一半想不下去，我就写一点，以后再来。对，缓冲一下，相当于想不清楚的把它记下来，然后放一放，再回过头来再去看。搞不好就有新的思路。以免明年再来要从这开始。对，要从这开始，阶段性的成果写。对，是，其实这个跟孔子前面讲的那一段也很像，对吧？叫做什么？这思和学的关系，对吧？叫做学而不思则罔，思而不学则殆，对吧？跟这一句是有关联的啊，那个句呢，实际上是对这句的一个总结啊，就是你要不要光想啊，还是要学啊。我呢其实也是觉得这个学啊，这个太重要了。如果有了时间啊，我是想把整个人类这个思想史好好看一看啊，就是到底上古的时候啊，不光是中国的啊，其他的民族、其他国家，他们的古人是怎么想，就是我们人类现在所有的这些思想成果的怎么一步把它建立起来啊，这个是非常重要。那这个呢，就能够回答我们现今社会很多的问题啊。我们现在中国面临很多问题，到底问题出在哪儿？你看看人类整个这个流程过来是怎么样啊？人类怎么走的？这就离不开这个学了。这光思是没有用的，对吧？好，下面一句。子曰：“君子谋道不谋食，耕也，馁在其中矣；学也，路在其中矣。君子忧道不忧贫。”好。君子谋道不谋食，这是孔子一贯主张的，说君子呢要把主要的精力放在道上面，思考道义的问题，而不是想怎么这个解决这个吃饭问题啊这样。当然你想做任何事情得先解决吃饭问题，对不对？但是那个不是主要目标，或者说不是全部目标啊，实际上是这个意思啊。谋道不谋食啊。那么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底下耕也，馁在其中矣；学也，路在其中矣。说你如果去把你的主要精力放在耕种上啊，假设你是为了解决吃饭问题了，我要去耕地啊，我要去种地，这时候也不一定就能吃得饱。这个馁就是饿的意思，饥饿的意思
当然我们现在把它引申了，叫气馁，就是这个勇气受到挫折，就叫气馁啊。它本意应该一个十字边啊，说馁在其中矣。你去种地，也可能挨饿，你看收成不好的话，就会挨饿啊。可是你如果是学呢，路在其中矣。学完之后去做官，这时候你就不会受收成好不好的影响了，因为你拿国家的俸禄啊，这样的话你就不会挨饿啊。这是啊，学位也高，总的来说，一生当中要赚得多，是赚得多的多。是，所以从这个角度讲呢，孔子认为，你如果真想解决这个食的问题啊，吃饭问题，你还是靠学，而不是靠耕那这个观点，讲老实话，这是个大实话而已，是吧？这么。当然批林批孔的时候说这是他轻视农业劳动啊，那这个你要从那个角度讲也对了啊，这样，但是孔子讲这个道理是对的，就是有体力劳动有脑力劳动啊。你要做脑力劳动的话，实际上那个吃饭问题更有保障一些。整体来讲，对，各会有一定层面。对，是。那么君子忧道不忧贫，跟这个君子谋道不谋食是对应的啊。君子所担忧的事情是那个道义的事情，而不是担忧自己有没有钱啊，或者说你不应该去担忧那个啊，你不应该把所有的心思都放在那个上。好，这里边呢，我们看看这个馁。这是个十字边儿，就是粮食的意思啊。这边是个妥，啊，稳妥。这个字能猜猜它什么意思吗？我们这两个这偏旁都讲过的，上面是什么？手，底下呢一个女人或者一个女孩子，用手来保护一个女人。这叫妥啊，所以妥的意思本意跟这个安是很接近的啊。上面宝盖是什么？房子，在房子里边坐着一个安坐着一个女人，就叫安啊。那这个呢是用手去保护一个女人啊，叫妥。所以妥呢，它的意思就是稳妥、妥当啊。变啊，本意是安的意思，这样。好，那放在这儿就有点讲不通了。这个食物都搞妥了，为什么还饿呢？对不对？所以这个字呢，原本并不这样写。原本怎么写呢？这样写。对，写着写错了。这个在汉字发展历史当中，这种情况很多啊。上面是个禾本来啊，后来看错了，就写成这样啊。有什么根据呢？有，你这个古书上还有很多是这样写的啊，这样。另外我们看一下它的读音，馁。这个馁的读音就取自这个尾，对不对？哎，我们研究一个字，它原来怎么呢？一定要看它的读音上能不能解释通。如果是把这个字写成这样，就对了啊。尾，意思也是从这个尾来的。尾的本意是什么呢？尾的本意就是枯萎的意思，就是这个尾。现在我们通常写这个尾，枯萎。这个上面是禾嘛，禾就是那个禾苗啊。哎，陈老师，对不起啊，好，我们看看这个尾上面是一个禾，代表跟这个庄稼禾苗有关啊。底下是个女，有一点解释不通啊。
解释不清。这个字在甲骨文里面就是这样，就是这两个字啊，这样，所以这个你也不是误写，也不是什么啊。所以这个字一定跟禾苗有关，跟禾苗有关，大家想想看，那个庄稼成熟之后，拿镰刀割了嘛啊，割完之后啊，它就枯萎了菜割下来放久了它就蔫了啊，所以这个啊。您说这个就是比较柔弱了，比较跟那个女有关了，就对，可能是有点会意是吧？对，那个乳是什么意思？你那个乳为什么一个三点水一个女？对这个是吧？这是一条水，实际上是不是？这是不是三点水嘛？乳是一条河的名字啊，但是把它后来作为这个你的代称，这个我不太清楚了。这个本意是的水啊，这样。所以我也理解。就男丁或者去打仗的，或者是服劳役的女人要来从庄稼里。就像2次大战的时候，在德国的、英国的工厂里都是女工。是，对。这个就是整个社会都正常的。没错，对。可能有这个意思，反正甲骨文里面就是一个禾和你，就代表这个。所以这个尾的本意就是这个枯萎。这个禾苗割下之后就枯萎了。哎，你从这个意思再解释这个馁就解释清楚了。为啥？粮食那个食物枯萎啥意思啊？没东西吃嘛，对呀，没有东西吃了嘛，没东西吃就是什么？饿肚子嘛。所以这个字的本意就是饿肚子啊。耕也，馁在其中矣啊。耕地也不能保证你就能吃饱，这样。好，这杂七杂八我们一解释这个字啊，我们发现这里边学问很大啊。对。是不是所有的字都能解释清楚呢？也不是啊。但是大部分字它为什么这样写，为什么这样读，还是有一点我们能够猜到其中的原因啊。对。比方说另外一个字啊，我再说一个字，就这个忧。君子忧道不忧贫啊，忧。这个字是个简化字，古代不是这样写，繁体字的时候怎么写知道吗？繁体字这样写，看到没有？这样，把这个字简化了，这个笔画太多了啊，这样。我们看上面这部分是什么？有点像什么？其实就是这个字。不要上面这个辫子，就是上这个，对吧？对，你看，不要上面这个手是表示一个人的上半身的，实际上，这个呢，这个就是身子，这就是身嘛。啊，这是这部分是，这个呢是什么？辫子也好，对，那个将军戴的那个雉鸡尾，那个也好啊，这样上半身，这个代表人的身体，实际上上面身体啊，这个都没有太大含义，但是底下这有一个心，看见没有？这个心啊，这个呢不是反文啊，这个不是反文。这个一定要跟这个区分开，这个是少一笔的，这是连着的，这个代表腿，两条腿，这个代表手里拿着一个东西，这反文是这样啊，教育的教啊，教育的教是反文，而这个呢是表示腿，所以都是在下边。比方说这个字，下。腹，对不对？就这样。在下边这个是代表双腿，那下也是那个代表一个武士的样子啊，跟这一样，是不是上半身底下是腿啊？一个武士，一个身体强壮的武士。这腹呢？腹为什么是这样？腹是表示一个人反反复复在这走，这叫腹。
所以也是跟腿有关啊，反反复复的。那么这个忧为什么有心有腿呢？有心代表它是忧心忡忡，心里边有事儿，这样，加上腿也是表示在这里来回拉紧凑。对啊，好，还有一个字跟这个有关的，就是这个爱。爱也是有心有腿。为什么有心有腿啊？爱和忧看这两个字差一点，只是上面部分不同，对吧？上部分实际上，这个爱字的我没有研究透是什么啊？它的古字是这样写这是古字，爱是这样写的后来呢，把它通手了大概也有用手来保护的意思或者是怎样那从心从腿是太形象了。一个人爱上另外一个人，心里边跟这个什么似的，这个，而且怎么，晚上就拿着什么琴什么到人家姑娘家门口走来走去，又弹琴又唱歌的是吧？我们学过那个关雎那里边那个男的就是这样，就是这种心情，对不对？哎呀，这个太形象这个字。可惜简化的时候把这个心给去掉了。简化字的时候简化成什么了？就是现在这样的字，没心了。所以很多这个简化字呢，很多简化的不错，但是这个字绝对是个错误。为啥？这个字根本没必要简化，它笔画并不多，不像这个它这个字笔画并不多，你为什么一定要强简化呢？所以我很同意有一个广告，我这次回上海我看到那个机场有一个公益广告，太好了，这个广告，是吧？这是个爱字爱字，这个原来是有心的，现在没有心了。旁边的字可以简化，爱岂能无心？哎，这个太好了，这个字能够简化，可以简化，你怎么能把心给去掉了呢？对不对？不好，好，这个字，这个广告给我震撼太大了你看这个公益广告太好了，说的太好了，这个忧，把它里边是从心，跟这个一样的都是从心把它简化成一个简化字的时候，实际上是取了这个的读音，然后用这个来标译，对呀，这个简化的还可以还能讲得通吧就是不是说多好但是能够讲得通只是这个把它符号化了而已里边的含义呢，其实损失了不少像这个腿走来走去这个意思就没有了对。那么能不能把这个心不用竖心而用心字底呢？我们知道表示心情的、表示心理状态的这种字呢，有两个偏旁一个是竖心一个是心字底，对吧？一个竖心，一个心字底。我们总结一下，竖心和心字底有什么区别呢？我能不能像刚才那个字，我就这样，能不能简化成这样呢？竖心和心字底是有严格区别的这是中国造字的时候一个非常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事情，就是它任何一个偏旁，它是表示什么意思都有严格规定比方说这个木字边和草字头，在清朝的时候清代，我们讲完这一节我们休息在清代的时候有一个博物学家，英国的博物学家，到北京去考察中国的这些植物。他不懂中文了，他事先写了一个单子，
上面有2列啊，交给翻译说，你帮我翻译翻这个上面这些英文的这植物名字中文叫什么？好，翻译说这好办啊，懂的自己就马上就翻了，不懂的查字典啊，翻了就给他了。他一看，哦，你们中国有植物分类学？那个翻译说没有，我们没有，我们从来没有过这个，这是你们西方人搞的是吧？说你们有，说你看这一列全部都是木本植物，所以你们的字里边都有个木字边，像什么杨、什么松、柏、什么柳这种啊。那你看你们这全部都是个木字边，而第2列呢，全部都是草本植物啊。什么叫草本？什么叫木本？草本、木本就是 woody 啊，草本就是 herbal 啊。他说你看你们这一列的中文都是一个草字头啊。他说你看你们早就分好了吧这个啊。可是在英文里有这个吗？没有。英文里那个植物名字，你从名字本身你看不出它是植物，它是草本还是木本。而中文就早就分不出，就是靠这个偏旁来分啊。这人一看，哎，是啊，说不过我们中国确实没有植物分类学。你看，这个植物分类是在造字的时候，这个字啥时候造的？那甲骨文都是已经成型的字了，对吧？那个之前，中国人就知道这个植物和植物啊，它是有2大类啊，只不过没有把它形成一个科学而已。所以中国为什么没有现代科学？现代科学没有在中国产生呢？就是因为中国根本不需要那个东西，这个字里头都有了，是吧？那么这个竖心儿和这个心字底也完全是这样的啊，这是表示心理学上的一个重要概念，就是理性和感性啊。你看啊，你看看竖心儿的字都哪些字呢？比方说情，是吧？恨，啊，比方说怕，啊等等这样，啊，那么心字底的呢？比方说思，比如说想，什么虑啊。什么等啊，这样，什么对啊，好，咱们看这2组字有什么区别啊？情，一见钟情，男女青年男女眼睛一对就就喜欢上他了啊，一见钟情啊。思呢？思就是思考，思和想都一样的啊。你们考试，老师发卷子了，这题不会做，得想啊想啊想啊想，啊想10分钟做出来了，对吧？啊，也可能想一直到时间到他帽子了，也没想出来，这个都是有可能的。所以你看，这个需要时间吗？不需要，一对眼就给搞定了。这个呢？都必须时间，都必须要，它是一个过程，而这个呢是一个状态，啊，这都是一个状态，表示一个状态，这个才是一个过程，过程需要时间，这个状态不需要时间，状态表示你当时是什么样，啊，情也好，恨也好，怕也好，啊，思想，这都是需要时间的，啊，恨怕，啊，那个墙洞里滋溜跑这只老鼠，哎呦，怕，对吧？滋溜跑这个，我就想10分钟之后，我看怕不怕？有这个事儿吗？没有，它不需要时间，这个东西都不需要时间。谁对谁恨，见面就想给他一拳，不需要时间的，对吧？好，所以这就是感性，这边都是感性，这边的呢都是理性。好，那么左脑跟右脑的问题嘛？是，所以这个心字底和竖心是不能互换的，不能说把它那什么一下啊，换一下。有些字是可以互换，比方说，然后我们通常什么拿啊，也可以这样写，是吧？啊，这样也是拿什么这样。有些字是你这么弄都可以，但这个竖心和这个是不可以的。好，根据这个原理，我们看一看刚才那个优
到底应该是竖心还是心字底？忧和爱，假如把爱也改成这个什么的话，爱、忧都是一种状态，它是不需要时间的，不是一个过程，对吧？所以这个忧呢写成这样是对的，忧写成这样是对的，它是状态，对吧？是一种表示你现在心里边有一种忧愁。这个忧能过去吗？想10分钟又想出来了，你想这个忧10分钟就不再忧了，能吗？这忧愁能过去吗？能过去，但是不是说限定点能过去的，是吧？这样啊，忧。爱呢，如果让你把中间那个心拿出来，改成心字底或者什么的话，应该用什么？当然也是，肯定也是这个嘛。所以爱如果是做简化字的话，我大概说应该做成这样啊。但实际上爱实在是不需要简化啊，那个字构造太好了啊。这个爱怎么变了？右边是个无产阶级的无。这个字就是在古文里面，这就是爱，爱就是这样写。无心啊，那听起来很。这不是无，不是个无，那这个字上面字是什么意思？我不是太清楚了。对，是这样的，对，这个爱。如果你们在古书上看到这个字，就是爱啊。这除了竖心和心字底啊，这个表示心的呢，其实还有其他写法啊，还当然3种啊，就是写在中间的那个啊，其实还有其他写法，你们知道什么吗？我看看这几个字。你们知道不知道？看这个字，上面是共，底下这是什么？小心。这个小多一点，这个就是也是心啊。就是这怎么会是心呢？你这勾，你要是这勾，你让它往这边勾，你就看出来了嘛，对不对呀？它实际上这往这边勾了，对吧？啊，这个也是心，啊，那这个也对，你看，恭敬别人必须从心里面恭敬嘛，对吧？啊，上面这个恭是表示拱手的意思，2只手啊，这也从心里，啊，所以这也是心字，不能叫底啊，还是什么？还有别的字吗？这样的？慕，爱慕。哎，好看谁说的多啊？对。没错，爱慕、羡慕也是从心里边。还有什么字？小朋友可能不知道啊，大人也不见得就能找出这样字来。还有一个字啊，这个舔，对，舔，是不是也是这样的？舔是啥意思啊？舔就是不害羞的意思，叫恬不知耻，有2种写法，一种就是写这个恬，那还有一种恬呢是写这个恬，都可以啊，恬不知耻。还有说我忝列门庭，啊，不是有这种词吗？啊，忝列门庭啥意思？就是我在孔子家里边这个孔门学习，我其实是不够格，但是我是厚着脸皮，列到这个孔门里边的，这样这叫忝列。庞丁生一样，对，如果你谦虚一点的话，我当时在学校评为什么师大什么优秀教师什么的啊，那我如果谦虚一点，我就会说我也忝列其中，对不对？呀，可以这样讲，我们学校这个师大教师，我忝列其中，就是，对，我也算一个，这是谦虚的说法啊。5次的时候，你说忝列，一般都听得懂。到现在你到中学里去讲，听不懂了，忝列，你做什么？因为整个社会都是恬不知耻，很多这个字是吗？是吧？哦，原来你看，没有，你稍等啊，你安排了新的职位，我忝列，就是我不好意思，我不够格。现在说一大套，领导的培养、群众的支持啊等等，讲了好几句话。
就舔类就说明了。对，舔类就说明了。不好意思，我不够格。对。就是惭愧，这多谦虚的话。是好，你看一个心啊，在中国汉字里边、构字里边啊，有很多种变化，每种变化是什么意思啊？学问很多啊。这个我也是初学者啊，我这个。那么陈老师、彭老师这两位，他们一直在做这个事情啊，普及中国文化这个事情。是上个礼拜我才知道啊，这个大家这个原来离这么近啊，有这样大家在这个做同样的事情的啊。语言不行，他不知道这儿落后长了。好，我们休息一会儿，慢慢我们喝一点茶。